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这集影片也没什么，这不是什么厉害的影片啊，就是来闲聊哦啊，不然这样整天都房地产，我自己都觉得好烦。然后真的你们问的问题他妈越来越难哦，我回答上都要花非常多的时间，所以啊懒了啦，他们讲一些有的没的哦，跟房地产比较无关的事情哦。好，然后所以主题会很凌乱哦，啊这个都没有架构的东西啊那。照顾 Podcast 的听众，所以我要是有什么图片、影片，我会尽量描述清楚，这样。好，那总之就很烦啊，都是房地产啊，换个口味这样。好，来，首先那个隔套这种东西还是很多人很着迷，就是收租啦。收租这件事情本身就有一种魔力嘛，他就想要收租啊，就想要职业是个房东啊，如果转身到异世界的话，他想要做房东，这种的，有执念的人，然后他们就会很关注隔套，然后一直来问我这样。那隔套收租，这个东西你不用想是一个多漂亮新灿灿的房子了，那个你自己看了舒服，但是它就投报就不会高。好，除此之外还有另一种投报也会变高的东西，就是它歪七扭八，它歪七就是说它这个物件它怎样，它有瑕疵，有瑕疵。那有瑕疵的物件它也不好卖，它也卖不掉啊！你要它花钱整理，把它改漂亮，它也做不到，所以在市场中会有便宜卖的机会。但是这种我个人认为就属于技术范围了，就是你要有一点本事在身上。这个本事跟资源不是说只讲钱而已，而是你有没有那个认识靠谱的工班能够帮你把那个瑕疵产品把至少不是说把缺点改成优点这么厉害，而是说至少你让它的缺点收敛到看起来也还好这样那个不要再拿瑕疵产品的东西来问我了，他妈那个每个都个案讨论好，那今天我来摄影棚的路上就好玩我去拍一个所谓的特规产品给你看隔套收租的东西。相信我，这个东西如果是原始屋况的话，你根本不敢买，你根本不买，甚至那个是这个很奇怪的畸零地然后把它买下来，然后增建，然后自己把它盖出来对啊，所以我说要有资源嘛那个头发不用想啦，只要在你手上一定高的超级高的，这个高可以高到什么程度？高到你这辈子有钱花，你知道，你儿子女儿这辈子饿不到肚子所以隔套收租产品除了那个公寓跟大楼以外，透天的隔套收租很容易会变成一个家庭一个家庭它的金鸡母所以几乎不会卖透天的隔套收租没有出什么重大的情况，几乎都不会拿出来卖。你来看一下这个影片，我有讲它在附近在哪里那以后高雄人知道就知道在哪边了你不要去骚扰人家或是干嘛。好啦，我们接下来看影片。无聊啦，跑出来看啦然后今天我来带你看一个很特别的东西好反正就是常常会路过那我等一下切前镜头反正现在的位置在85大楼附近对知道的人就知道在哪里好啦，你看今天看这个东西。来，你有没有发现哪边怪怪的？你有没有发现哪边怪怪的？我弄全景。我跟你说，这个是一个透天，旁边这一根都不是，都不是。它这样是两户，这样是两户。然后你看也知道他在干嘛嘛，在隔套嘛，对不对？隔套，隔套隔上去。这有多宽呢？就这样，到这边，就这样，很厉害这是怎么做的？我跟你说，它其实就是很斜的三角形，很斜，它前面的面就没有这么夸张，然后你看，各楼层还有自己的气窗嘞，我再去拍前面给你看。
他1楼有人啊，那我就不要拍到人哦。你看他前面的面宽长这样，前面的面宽，然后这是我们刚刚的巷子，就这么小的巷子，这样过来。然后我发现它这里比较清楚哈，来补给你，你看，哦，所以它是个很尖的三角形哦。那其实住在里面，你看它自己都还有气窗啊，哦，还不错啊，对不对？然后像这种开这种窗户，这个就是厕所，前后这样。好来，你看，对啊，隔套收租的产品这种东西，你敢做吗？你有办法把它变出来吗？如果给你一小块基林地土地的机会，你有钱把它盖出来吗？啊，你会盖吗？你有办法处理吗？嘿啊，这是什么违不违建？这个在研究了哈，我们就先讲那个投报收租的房地产的部分哈，就嘿啊，这种东西哈，特规的产品，它投报率很高，一定在第一手上一定很高哦。为什么？因为这根本不会有人去处理，你知道？嘿。然后你也不用想说市场中没好货，不是好货都长这样，甚至不是你眼前看到的这样。那好货当初长怎样？长一块基林地，长满杂草，被丢垃圾长做一个超古老的透天，你看到你就觉得说里面很恐怖、很危险对，那个特规产品长这样，你要有钱，你还要有资源去把它改成一个收租漂亮的东西。然后你想想看你都去了半条命，把它都隔好，然后好好再收租，你干嘛卖？哎呀，你这个不卖，一辈子有钱花。你说管理租客好麻烦啊，你不会找那个物业管理公司他们就会去帮你搞定这些。你当然要放一点利润给人家，不过就换取的就是你的自由啊。你爱出国，你晚上也不太会接到房东那个我进不去什么有的没的。对，所以隔套收租产品这种东西，我当然知道这样子讲不对劲，但是我真的认为每个人有机会自己都要去搞出一栋，不是一户是一栋来确保怎么样？确保你这一辈子不会穷也不会多富有啦，但是一定有钱花那儿子女儿很废，找不到工作在职场中受挫他回来变成家里蹲害怕社会什么的，你也不会担心说那我老了以后没有工作能力，我怎么养他？什么有没的就不用嘛，就会有源源不断的租金收入。对，所以这一种产品特规、透天、隔套收租，我都认为这东西已经进化成什么？已经进化成人生的保护伞人生的保护伞。对啊，你手上有这种东西，你就不会怕，你知道？就真的不会怕。那就每个月会有固定的收入打进来那生活上不要太奢侈，那都 OK 啦隔套收租大概就是这样你不想要麻烦去找物业管理公司，我跟你说，其实物业管理公司他们怎样？他们比你更怕麻烦。大家都想说你找物业管理公司，人家会乱搞，其实不是这样那个物业管理公司他比你更怕麻烦，因为出代志是因为处理他最好是怎么样？他最好是租到一个都不会去烦他的租客，然后他每个月可以去跟你收那个10%租金。如果租客在里面吸毒、嗑药、跳楼什么有没，他也很麻烦他真的也很麻烦你没有帮忙管过，你不知道，就很烦这种事情处理起来都不是很困难就是很烦，真的很烦就是搞得很像在科技业工作一样，半夜会 on call半夜会接到电话，租客又怎样，然后说什么隔壁说招小偷怎么。毛很多毛真的很多他要赚那个钱嘛，所以他们在筛选租客上已经是严格的了他比你更怕麻烦他们更懂他这样子职业生涯下来，他那样看好几千名租客，对不对？谁有问题谁没问题，他有那个雷达，就跟那个比较有研究的我们俗称有所谓的 gay 雷达gay 雷达，反正你走在路上，然后看到滴滴滴滴滴滴这个应该是个 gay 就这样。那 gay 雷达，那个租客的数值在物业管理公司里头，他们一样会有所谓的烂租客雷达。一看他妈是不太行都不用出示工作证，都不用什么，他就看他那个样子那边吃槟榔然后那边刺青，然后包手然后他就跟说这个租掉了。为什么？要出代其实已被处理呢？他自己都不想跟那种人打交道了。对，
好，那为什么还是会发生很多有的没的物业管理的状况？就是要凑 KPI，他要赶快把它租掉，他才会有收入嘛，对啊，那所以说在一些畸形的 KPI 的要求下，就可能会把标准放低，还是会有标准的他就会把标准放低。你要想要是有一个家伙，他找物业管理公司，物业管理方放给他了，然后以后他开始欠租金，他也没有收入啊。他没有收入以外，他还要去帮你处理啊！处理什么？处理那个2只手都包手的8+9，他不想弄，你知道给他麻烦啊。所以物业管理公司一直有被污名化就说他们会乱找租客或什么，没有，你真的干物管你就知道。而且出事情的时候，他主管不会挺他，你知道就你去找的嘛，没有你去处理，主管也不想处理真的是这样所以。他们比你更谨慎，他们比你更想要好的租客，因为好的租客换来的是他几乎没事，然后不好的租客换来的时候，我干他妈整天他妈撸代机，然后又接到房东电话，房东说，刚刚那个分局打给我现在是怎样你去看一下就会变成这样。这个是我跟一个做物管的聊，所以你也不要一直去催人家说，怎么租不掉，怎么租不掉，什么有没的。我问你你一个月多收1-2千块的租金，这件事情重要，还是说换取你合约时间范围之内1年、2年、3年，这件事情重要？对啊，那我再问你另一个问题你认为租的时间拉长到1.5个月，你没有租金收入，但是用这个时间去积极的去挑租客，等于是面试很多的租客。这件事情来保护你未来2年、3年、5年的租约，中间平平安安，这件事情重要，还是说你2个礼拜把它租掉？你这5年之内你多赚了这个1.5个月的租金，这有差吗？对啊，所以好租客的优先级比较高怎么讲在这里？反正就是那个特规产品你要会看然后会看之后敢不敢做。有没有资格做资源资格做那个又是另一回事了。人身的保护伞不错那现在还不是做这个事情的时候，现在是房地产大涨的时候，先不要去做这些事情。可以的话等我老了，我也要去搞类似的东西出来。下个阶段就是回答问题回答问题。我的 LINE 真的是爆裂状态，所以说会有很多很奇葩的问题。我现在想一想好像那个稿子也不用发想的那么复杂嘛，就直接挑问题来回答就好，然后人家资讯帮人家打马赛克就好。先讲题外话，就是那个你如果要问问题，你不要在影片底下留言问你影片底下留言，你就说已私讯请看之类的就好了。因为这种房地产的事情那个不是问而已，你真的会必须要描述到你的状况你年薪多少你有信贷85万还没，然后你怎样，你太太怎样。其实我对你家人的事情我根本就毫无兴趣，毫无，真是毫无兴趣。然后你描述在公开的资讯栏要干嘛啦？那留言区都是公开的，你讲那个干嘛啦？所以就来加资讯栏，不是都有那个买房阿元的官方账号可以加，你加那个嘛。那个 LINE 真的是我自己在顾的那个我就慢慢回答会出现非常多很典型的问题非常典型的问题，我都把它拿来拍影片讲。可是那个走到影片正式制作流程，我觉得很累，干脆就这种闲聊时段我就把它讲一讲。好来，那个第一个问题他是说他看了我的会员影片亚洲新湾区那这个亚洲新湾区让这个软体园区为核心成型，国际大厂什么都进来会有群聚效应，上中下游就老大来了，他底下供应链他都必须要来放办公室，所以人潮跟商家会一起靠过来然后他对比了说内湖科学园区的发展，他就袅袅的然后这样商办大楼一直盖下去，商家跟人潮捷运通车就聚集过来那房价也非常的惊人他说内湖之前差不多40万一坪就算不错了，你看老台北对不对这也是真的我在内湖科学园区上班然后那附近的老房子真的是不怎么样可是它就是临近内科那种房子的投报非常恐怖，公寓也不用隔套了，你干嘛隔套你的公寓3房2厅公寓5楼这样子在出租
租金拉到4万的我都听过。好，讲到内科我多讲一点，我先插出来，等一下再回答问题。就是说内湖科学园区非常厉害，真的是非常非常厉害。我说它的厉害体现在哪里？体现在你看很多公司的总部其实都是放在内湖，真的是不一定是国际一线大厂，但是很多很有规模的中小企业，他们也都在内湖。那他可能会有其他办公室在新竹，在南科，在台中，市区给他放一个办公室，在高雄，都可以，都好。好，那我为什么说内科厉害？发票这边是内科开的啊，开出去的啊，总部在这里啊，是开出去的啊。然后发票有所谓的营业税，就你要缴的那5%啦。营业税这种东西是地方税，地方税。地方税的意思是你缴是缴给国家没错，但是是谁在收钱？是各县市政府在收钱。也就是说，你内科开出去的发票，你不是说直接一缴就缴到中央，营业税这种东西是地方税，所以台北市特别的有钱嘛。你看它有内湖科学园区，然后它有即将成型的那个士林科技园区，然后还有一堆有的没的园区。即使它辐射在外面，各个县市都有办公室，可是发票不就台北注册的公司开出来的对，所以那个内科的地位在这边有一个很特别的数据叫产值，各科学园区产值，然后我们就觉得说应该是竹科最强吧，因为它才有生产线，它才有晶圆厂，内科都是办公室但是实际上还是要看发票哪里开的，才会被归类在那个科学园区的产值里头。内湖科学园区真的是很变态。你说那个交通，我操，那个很恐怖。捷运文湖线塞不塞？塞，上下班时间的时候塞到爆可是也不用太担心啦，为什么？因为它班次非常的多它在上下班的尖峰时间，它班次会毛起来开大概1分钟一班极限的时候大概1分钟一班，就真的很快。你这一班的门关起来，然后刚开走，下一班的车灯你就看到了，然后就开进来了去做积极的去疏散就对了我还是很不喜欢就是不知道呢，我身边朋友都听我讲过，就是我在挤捷运上下班的时候，会有一种我不知道就在那边拉着，然后那边我挤得要死然后我最讨厌的是下雨天下雨天的时候。捷运就已经在挤了大家的雨伞都湿湿的，那么挤来挤去裤脚什么的都会被沾到，然后就真的很挤嘛。然后一旦进了车厢以后就有那个水汽、潮气那样子，我不知道又闷又热又湿又潮气，然后又撞来撞去，站都站不稳真的是很生理上的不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可以这样维持这种生活呢，然后那边上班你这样前后上班那么久直到我来高雄我就觉得高雄很好啊，高雄的捷运多好啊，没人搭，对不对超好的对啊，台北已经挤到觉得有点生理上的恶心然后还有那个你文湖线转运站不是那个忠孝复兴吗忠孝复兴不是有一个蓝线接那个文湖线不是有一个超长的电扶梯吗？那个超长的电扶梯，我每次都在想说，要是有人拔了会怎样？就这样子，我往下跌会发生什么事？他这样子跌下来，真的会致残呢，真的会重伤呢。因为他从那边这样子直接摔下来，那个楼层高度几层楼？4层楼以上，很恐怖讲到这个就是说夜路走多了就会遇到事情我真的有一次在上班时间就人很多很挤的时候，我去排那个文湖线的超长那个叫什么电扶梯然后站在我前面是一个阿桑，很普通的阿桑，肥肥的然后就是一副就去菜市场买菜那样，不是什么一般的上班族，就是一个阿桑，肥肥的。那个阿桑他就站在我前面然后你知道吧，就是电扶梯的扶手速度会比较快，意思是你刚搭电扶梯，你这样抓一下扶手，然后你的手就越来越前面，比你的人身体还要前面，你要回来让它来抓，这是一种安全的机制安全的机制。然后站在我那个前面有多前面，就前面那一格，因为在挤的时候就是这么挤前面那一格，然后我是向上的，所以他就在我前面一个肥婆阿桑。我不是要骂人家，就是描述那个体型，也没有多肥啦，就很一般发福的中年妇女这样。好，那走，我们当然在干嘛？在滑手机不然在干嘛？
然后滑那就上去，好上到一半的时候啊，出问题了那个阿尚不知道干嘛，其实我也在滑手机，我也搞不清楚，不知道干嘛，他往后倒，靠背往后倒，后面就是我往后倒，然后他就有一个动作，然后我就抬头看，魁梧的那个背影就压下来了，干，然后我就用手去撑，我那时候手上还在滑手机哦，我就下意识用手去撑，好，我跟你讲，撑不住对啊，这不是说我那个都没运动，然后这个体力很差身子怎么样？不是是我不晓得我想说那个阿尚，我跟你说那个阿尚现在站在你面前叫你把他公主抱，大家都抱得起来，一个男人都抱得起来。可是一轮能咖，你知道，他不是说什么他是好像血糖还是什么的能咖所以他是人是往后倾的，他自己没有支撑的能力你就想象一个肉块可能80公斤的肉块。没有支撑力，这样往后倒向你，我撑不住呢，真的是一只手撑不住，立刻就另一只手顶上去，我还是撑不住为什么？因为我没有好的站姿，就跟你说那么挤了，就在我前面一个，我后面一个也是有人所以你自己想想看，你只能站着，然后去撑一个东西，那个东西还比你高，然后他这样我吓一跳呢，真的是吓一跳，我没有想到他居然这么重，超级之重，然后就撑，然后我就干，如果我没有硬是撑住的话，我会往后倒，换我跟他就一起往后摔，就会造成我刚刚说的，我们在超长的电扶梯上，然后我们两个一起往下摔，那重伤这样，很可怕呢，真的是可怕然后大家都是只站在一边嘛，另一边给你爱爬楼梯的人去爬嘛，一往下倒，我一撑到，我就觉得苗头不对我就立刻往后退一格。我又踩到人家，我管他的，就这样人家也有干嘛，然后我那边撑了大概1-2秒，然后我就说帮忙这样，赶快帮忙我撑不住我真的我这样喊出来快点帮忙然后我就这样子喊，然后我根本没有什么时间回头去顾后面的那个状况，还真的有男的就这样啪跑上来然后就跟我一起撑。他旁边嘛，我们旁边不是都留通道给要爬楼梯的人嘛？对，他就啪就有一个男的然后就上来就一起撑，我们也只能做到撑的他而已，但一能看他往后倒，他没有讲话了不是死掉就这样然后就有个男的冲上来就跟着我一起撑，我们真的是撑住而已，好就维持撑住的姿势，等电扶梯到慢慢运到上面去，靠北。很硬很累呢，对啊，那个电扶梯的时间是也没多长，可是你自己撑撑看，度秒如年呢，吓死我！那个在往下，我要滚下去，换我重伤，忠孝复兴的楼梯，大家台北人都有记忆你去滚看，对啊，好恐怖讲这干嘛反正就内湖科学园，我就讨厌就是这样好，我们回到这个问题，就是说内湖科学园区，然后高雄这个。观众问的问题，不知道高雄这几年发展那么惊人，然后怎样好，那高雄软体科学园区国际大厂都进来然后工作机会都带进来，什么 AI 明星队，那个不是国家队，那明星队NVIDIA、AMD、Intel 这种跟它的上下游厂商 Design House 这些都会进来。OK， 好。我现在个人认为，高雄软体科学园区，也就是亚洲新湾区目前的核心就高雄图案总图那边，它现在的问题在哪里？它现在的问题在没有具规模的吃饭街没有具规模的吃饭街，真的它那个高软走出去用走就可以了，走出去的那个中钢餐厅外面的人是可以去吃的然后它还有那个中钢餐厅隔一条单行道，它就是那个叫什么台旅生活广场台旅生活广场里面有一吃的但是很笃定就是消化不了这么多的人真的是消化不了这么多人。可是那附近又没有什么公寓的骑楼让你租来开个自助餐，就没有那边都是商办大楼不然就是空地所以吃的东西在那边未来会很缺那现在大家中午出去吃饭也比较少，因为高雄很热爆热。我们在内科上班的时候，很多女生就不想出门了，出去要晒太阳，人又很多，而且上班族的苦就是这样。那是饭点
一堆人呢，对不对？一堆人，好，午休就1个小时哦，那你排队就40分钟了，靠腰哦，所以大家都习惯怎么样，都叫外送哦，所以没有吃饭街这件事情也还好哦，那就是叫外送一大堆哦，那其他的话就是招待用的餐厅，很多客户啊干嘛的，然后谈东西啊，附近简餐店或者什么的去坐一下。那这个附近走路会到的就是那个台旅生活广场，你跟客户约不会再去什么中钢餐厅了吧？员工餐厅，那个不错，那个真的不错啊！我是没有把它拍起来，我下次去吃给你看好了。没败嘞，有那种回到学生餐厅的那个感觉，重点是便宜，好，那台旅生活广场不然就要开车了，然后一开车的话，你看你要开到哪里去？最近的百货公司是梦时代。不然就要开到那个图书馆总馆 B1 的地下室，就这样。那未来那边的吃饭，除了外送以外，就那边没有一条像样的吃饭街啦。我是要表达这个没有一条像样的吃饭街所以有一些那个行业或者你家本来就做餐饮的，在高雄，你可以考量看看，你可能先搞个幽灵厨房或者是什么，那边的外送一定是爆单状态当然他们只是要去外面简单吃个自助餐，那没有，完全没有几乎没有吃饭街，都是餐厅没有吃饭街。会有一个状况叫加班加班叫外送以外他如果加班他晚上要出去，他真的找不到东西吃这是现在这边的问题。讲这个也没什么，但是我是认为说，如果在高软上班的话，吃饭除了外送以外，真的是不好处理真的是不好处理。那你反观我们内科内湖科学园区那本来就是老城区啊，那个隔一条捷运对面就是一堆什么华夏公寓了那底下都自然形成吃饭街了高雄高软太新了，附近太干净了，目前还不太有这种条件。像那个内科不是会有那种大型的吃饭地方吗？就是一个停车场，然后它1楼2楼就做全部都好像百货公司美食街那样。那个我们常常在那边吃我个人认为啦，里面开麦当劳是开得起来的你也不要想说这个就只有白天有人，不会啦，晚上有人那边大厂一堆国际的所以会变成说加班的人口真的不是加班，他们就要跟美国开会，所以他们上班时间就不一样。讲新湾区吃饭节。第二个也是很具代表性的问题好，就是这一个有加我会员的人他说他就在问。我把他问题描述给你听你自己听听看，如果你是我，你会怎么回答？好来，阿元好，我有加入会员，想请问现在置产应该怎么做比较好？目前无房，公务员，手上有400-500万，不知道现在怎么做比较好？怎样投资房地产才能让资产最大化呢？结束。我跟你说，这个就是所谓的模糊的陈述、空泛的问题。模糊的陈述、空泛的问题。他问怎样投资房地产才能让资产最大化？你光听这个问题就知道，这个朋友他对房地产不太有涉猎跟研究。我没有说他怎样而是这种问题我们没办法回答。我们怎么样回答都有道理，也都不算道理。怎样能够让资产最大化你要我打发他吗？说股票制胜秘籍就是买低卖高靠北，这谁不知道对，所以怎样投资房地产才能让资产？我真的是回答这种空泛的问题。我讲很心累啊，就要问问题不是不行做点功课之后把问题问得具体。我最喜欢回答这种的虽然会写得热热等，但就很清晰嘛。这种空泛的问题我要怎么回答？我怎么回答嘛？我要打发他吗？他有买我的会员，我打发他好像也不对空泛的问题。所以日后你要来赖上问我问题，没有不行欢迎发问就是等到我回答要等就这样那把问题问具体把问题问具体。现在就很像是说，这个我就有印象，我国中的时候那数学应用题不会解，然后说老师说下课可以去办公室。好，然后我跟另一个朋友就去了。那时候我就屁孩嘛，我就不懂嘛我是怎么做的？我就把那个考卷然后就放在老师桌上说，老师这题怎么算就这样。这就是所谓的模糊的陈述、空泛的问题。然后我就被骂了，骂到上课时间他还在骂我就是这样。什么叫做这题怎么算？你要问问题，你要问说
你这一题是怎么？你作答解题的过程中遇到什么状况？你解题的思路长怎样啊？为什么出来答案是错的？那正确答案长那个样子，那他是用哪一套方法啊？是哪边有问题？就要这样子，而不是说怎样投资房地产才能让资产最大化？这不是韭菜吗？对啊。我说来，那个你的钱我来帮你管，我来帮你投资，这样子资产最大化，怎样都会比你赚得多，因为我比你专业，这不是韭菜起手式吗？所以去做点功课，真的是去做点功课，然后把问题问详细，很像你去看医生哦。我刚刚讲那个国中生考卷问题那很像你去看医生，然后医生问说啊你怎么了？说我不舒服，我不舒服。然后你要怎么样让医生就这4个字把你治好？靠腰，这不是医生啊，这通灵了啦。讲到通灵，有那个灵能的挑战，对不对？我不会讲就是好，就是有时间再聊哦。我实在是看了，我觉得很尴尬，这样大家都在强词夺理，真夸张，信誓旦旦，一脸正气的说这个有些能量在互动。我靠妈！这个哇讲得如此的坚决，我就想哇，真的假的就是很自信的说干话这样那当然啦，这是我们观众的视角人在外面人家叫他们老师呢，我实在不懂为什么要上这种节目来拆自己的台。好了我回到这里空泛的问题，你要那个我不舒服，然后医生就要把你治好，不行啊，你描述清楚哪里不舒服。然后医生也要询问，对不对？要去收敛那个问题跟范围，这才有道理嘛。所以我有问他，我说我问的就是说，这要看你剧本怎么样。你是想要未来透过房地产你能住到很好很顶的房子很爽，好，这样子是一回事，还是说你就是不管，你钱有其他用途，你在房地产市场你就是捞完钱就走，只要捞到最多钱就 OK。搞到你现在身上之后了，整批卖掉，你还是没有房子住，还是你要收租，还是你要干嘛？你那个剧本目标要先定义清楚，才有办法去回答这个问题。怎样投资房地产才能让资产最大化？这真的是韭菜起手式。我也有去追问他我跟你说他会怎么想？他会觉得很烦啊！你不是买房阿元吗？我在问你问题，你还跟我追问这些东西，你到底行不行啊？你到底专不专业啊？我跟你讲，就这样人性真的莫名其妙。这种类型的回答我也遇过好几次，真的，明明就是他来问我问题，他问那个样子，然后站在他的立场、他的视野，他就觉得他对，他就觉得我不专业算了，随便，然后百种人。然后每次回到空泛的问题我就认为这个很讨厌，就是之后吵架几率就很高你不是买房阿元吗？我买你会员呢怎样干就一个月250块，你是要我怎样你那250块你是希望得到什么东西？我已经给得很好了，好不好？然后那边吵架，那边玩给烦真的很烦所以下次你不要当那个韭菜你要对自己的资产跟人生负责。我告诉你有一个很简易的做法，就是把问题问具体，人家就不敢唬烂你，真的把问题问具体，人家就更好做事，你能得到更好的结果。不是问空泛的问题，你要人家自由，我干嘛要发挥？我就割你韭菜就好了，对不对？好，那就这样我的赖都在资讯栏那只赖目前是我自己雇的我也有想过请人花钱请人帮忙雇，但不行那些问题确实都不好处理，不好回答对，我先告诉你3个东西第一，我的付费会员频道1个月月付250这个欢迎加入直接抄我做的房地产作业就好了，这不香吗你自己去看会员影片的封面，讲的议题都比平常的影片猛上好几节那会员的问题我也会认真回答不是会员我就简单回答，这拍谁这没办法，这个问题实在太多了。好啦，第二个，资产高雄买房阿元观众专用赖，这个是我长期配合的
房仲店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这个不赘述了，以前的片尾都讲过，反正已经有超过2000位观众加他们也超过50几位观众跟他们买高雄低总价自产的房子你也可以加他们他们会不定期的 po 自产用的房子好，那他们的赖 ID 是小老鼠勾勾勾勾勾5个勾小老鼠勾勾勾勾第3个自产台北新北买房阿元观众专用赖，刚刚讲高雄的吧现在台北新北的专用赖如果你是钟情于台北市新北市房地产的朋友，那你就加这个赖这个是我台北市房地产的前辈，当然啦，台北市的本金门槛就很高你自备要超过500万，这个就是常态那你就自己加入以后跟助理去描述你的需求吧他的赖 ID 是小老鼠掰台北BUYTAIPEI 小老鼠买台北这样。好，来第3个问题这是有关于投报率产品这种东西的问题。这个观众问说，位置上算台中市的正市区有一间公寓顶家他自己觉得有黄金地段，未来有涨幅，他有上下2层，楼上是2间套房，租金抓7500乘2，楼下是2房1厅1卫租金抓15000，初估大概1个月36000，那投报要到6到8%的话，必须要至540万到720万去买到。那现在那间房子开价986万，初估可以杀到900看看。租金如果在他手上拉到4万的话，投报勉强会有5%，其实已经算一个还不错的台中收租投资物件了然后他问我的是，如果阿元你要买，你自己可能怎么想然后后面还要讲没电梯啊什么有没的问题来，你看，这就是一个对比，这就是把问题描述清楚，对不对？我回答这个东西我就有信心了，他就有做功课嘛，那个数字都基础的都算过了投报率要6到8%的话，540万到720万的范围要哪买到？然后他现在开986，问我说，这种投资物件我现在怎么看这个就是有做功课，这个就是有跟医生描述清楚我也不是在抬举我自己说，我意思是，你看，就是前后一个是怎么让资产最大化一个是这个租金可以拉看，勉强投报有5%的台中正市区公寓顶价收租，问我怎么看，我会不会买这对比一下就出来了所以我会希望日后如果你要来问我问题，你要描述清楚你不用像这个很会算但是你要把问题给他描述清楚我来作答就快速跟精准很多我也回答他了我说再等等，为什么？因为现在是房地产大热的时候，你去看一个勉强投报有5%的东西，我的会员影片也讲得很清楚了，那是走空头的时候，我们才去做那种收租金类型的东西就好了。为什么？因为那时候那种东西总价更低，你就会想说，奇怪，那个收租人家收的好好的，他现在是把它拿出来卖，然后拉完租金勉强有5%，表示什么？表示在他手上现在就是一个7、8、9%的投报，他为什么空头的时候他要卖？你看我们空头的时候买来也是为了收租，那空头的时候他正在收租，他干嘛要卖？那这是个很好的思考我也被人家问过这一题。好，那我现在要来回答这一题，就是说市场是复杂的，市场是混沌的，而且你也没那么有钱，你有本事去吃整个台中市门牌的公寓顶价收租吗？没有嘛，你大概就1户2户而已嘛，大家普遍都是这种实力。所以说市场那么复杂，我们只要对应的到1个愿意卖、2个愿意卖的屋主，这样就好了这样就好了。有没有那个死都不卖屋主在空头的时候？有啊，你管他的，他就不会卖，你还管他？你想干嘛？你中介你要去开发他那就会有屋主想要卖，就会有。为什么？因为连房地产大热的现在，他都去看到一间投报拉一拉，勉强有5%，我还押韵投报拉一拉，勉强有5%，然后问我要不要买。这个是现在房地产大热的时候，大热的证据就是现代风波好就是大热才会搞到现代风波嘛大热的时候勉强有5%的东西，请问在房地产走空头的时候，它总价还能够跟你们开986，然后下握900，人家会收？不会。如果到时候这个屋主的意志不坚定，这是很容易发生因为中介真的会各种话术轮番上阵
哦，就会变成怎么样？就会变成说，干金北北好啊，700-800万收回来啊，才够讲哦，就会变成这样。因为他一个月收租投报很高是一回事，可是一个月就是那些钱啊，哦，就大概3-4万块的租金。那他一旦怎么样？他一旦把它卖掉，直接700-800万的现金进来，是你选哪一个？对，哦，所以走空头的时候，这种收租物件啊，意志不够坚定的老屋主哦，他们会怎样？他们真的会卖，哦，真的会卖。中介话术也就这样啊，我去骂来有人出8吧，哦，我甲卖卖啊，800万去除以你每个月收租的租，你看你要等多久才有这个800万？啊，就骂随了有啊，哦，安怎，对，所以意志不坚定，不是说他人格有问题，他心里有弱点，他本身这个人性格意志不是被洗的哦。中介哦，连番上阵，连洗他1个月以上，他就会想说，干，然后800万拿在手上还是不错哦，好，然后他就卖哦。他这种东西在空头的时候做，我也直接回这位那个会员了，我直接跟他讲说，这东西我现在不会考虑，就是等房地产走空头的时候，我们再来考虑。到时候满街都是这种急着要把手上要有700-800万现金，因为他觉得房子再继续放下去会跌啊，这个收租金很慢呐，哦，就是这样哦，所以空头的时候再做那种产品就好了哦，除非啦，你遇到一个你所谓的投报率的天才哦，就一看到你就觉得哇干就是你了，不然的话等走空头的时候再做都来得及哦，都来得及。再来是房地产新闻哦，就10月9号下午4点半，央行出了一个补充条款，叫做本行选择性信用管制规范之协处措施哦，就是央行开人道走廊啦哦，之前继承就算你第二屋很惨哦，那现在继承的话算你首购还不适用本规定，然后搞还有宽限期，好，就是人道走廊啦。今天我录这支影片的日子是10月10号，国庆日哈，10月10号。那10月9号，你看央行又来，妈的，每次他妈下午4点半开会，你是要人家怎样？那银行都要加班来，我说高层都要加班来讨论哦，干所以现在是怎样？每次都这样，烦死了！你不会前一天开完会再宣布哦，然后早上就宣布，让我们大家有时间去应对。每次都这样，连理监事会议也是这样，烦呢。我知道你要参考人家的答案，那个人家的答案不是凌晨的事吗？美国联准会的时间，凌晨的事开完了，妈你好好9点上班，你就可以，你看有没有办法中午前把它发出来啊？不然你就隔一天发嘛，哪有差这一天？那每次都要搞到那个下班时间哦。那网络上有非常多的人流派网红 KOL， 大家都在发表自己的意见。现在走到一个我个人认为算混沌的状态，叫做文字游戏时间。文字游戏时间，央行就是这样关呐，真的是关呐。它有没有这个东西出来？有，你看它叫本行选择性信用管制规范之协处措施，里面呢都是中文字，组合在一起看不懂你也不要笑人家文盲或是什么，而是那种用词都是故意留下解释空间、模糊空间的，故意的。一样，公务员怕被骂所以说他就写这个到时候风向怎么倒，他就怎么解释，就来个我行早已公布就这样，都是留一个可以解释的东西。很烦很讨厌怎么可以这样子不负责任？那这个留下模糊解释的空间的意思是什么？意思是我们也不知道到底是怎样才叫对，怎样才叫不对，然后我们去做了，我们承担的可能到时候被你看不爽，你要对付我的风险。这个我没什么好拍影片的，为什么？我要等文字游戏时间结束，而不是说现在我立刻抢时间拍一支影片说，这个杨金龙贵了这个是换我们投资客给那个杨金龙一个 lesson 不用讲这些，就等文字游戏时间沉淀结束。我跟你说，现在你在网上看到的版本都不敢说自己100%正确，好，可能摔过头敢了但都是这样子的。为什么？那个是文字游戏，谁拥有最终解释权？央行每次都这样，就不太进行后续的说明了。然后我再等一个单位的行动就是各银行总行发文给各分行的指示，总行会发函给
各分行，叫各分行经理指示，是这样子，等这个东西，等那个东西是为什么？那才叫做银行说了算。银行说了算。你现在办房贷，你是跟华南办还是跟中央银行办？对啊，所以是华南说了算。只是华南现在要看央行脸色而已，然后央行又给了一个模糊的指令。好，所以他们内部一定也都在开会。开完会之后，发函给各级的那个就路边银行那个分行经理，他们看一看才知道好，总行是这个态度，那才去做。好，所以现在都不要那么信誓旦旦说自己100%怎么样嘛，强的流量有差这没有确定清楚，这是害人家的。等总行发函下来出来，我有那个会员啊，他就在银行上班，他每次拿到他分享给我，我就等那个东西。好，那个才真正说明第一线在放款处理的态度我不相信切结书这么顺利，切结书这就不是说现在新出的东西，这老招呢。对啊，我不相信切结书这个东西推行上会这么顺利。又不是说我签切结书我就是无敌，银行还是有大绝的，就说我就没钱了。好，你切结书来我一定放绝对放给你因为你是央行保护的对象。可是你要等你要等到明年6月那你要不要等？就这样，银行多的是软钉子的技法。所以现在不用管那个现在真的是文字游戏时间这大家各路大仙那边各执一词，大家都说自己的版本是对的。等银行总行发函给各分行的那个指示指导才 OK。那个指导跟央行会有什么不一样？就是他们会比较根据自己的情况去说明。再来是如果是我是杨金龙，我也会觉得央行总裁这份工作干脆不要干了。那个总统赖总统在10月10号国庆打炒房这么重要的日子，打炒房会不会拿出来讲意思就是不怕得罪各路势力，我就是要干死打炒房的人所以央行第7波信用管制都下来了，下来又被5位立委联合质询，没有到站在一起质询，前后轮番被质询有5位立委关注这件事情，叫误杀，也就是那个继承中产阶级换屋，说民众陈情这样。我跟你说，这个阵容叫很豪华，真的很豪华。以前在盯那个新青安出租就一个立委黄珊珊这一次啊第7波信用管制出来中产阶级换屋主被卡到，继承被卡到，这次啊前后5位立委这个阵容真的是豪华。其实也不是杨金龙的锅，是行政院长施政质询报告，央行总裁杨金龙是备询，就是他站旁边给他问。那个蒋万安不是都这样吗？每次议员在质询的时候，他都答不出来，然后都要叫旁边的各处室的首长上来帮他回问题。杨金龙就是个角色，在讲到政治不好，但是然后我每次去看新闻剪出来，不是都答不出来，要叫专业的局处首长出来帮忙回答。所以他当天金龙兄当天是这样，结果他这样被5位立委对垒过。必须要出10月9号这个叫本行选择性信用管制规范之协处措施，又不能把话说得太详细清楚这个是赖士葆立委让硬推出来的。赖士葆也是凶他叫杨金龙压时间，他不是说这个东西未来会怎么没有，他叫他1个月之内，然后杨金龙自己说不用那么久然后就过了1周，又遇到台风，台北有2天台风假第3周出来了所以速度上真的很快了真的是很快了。补充条例，我是杨金龙，我不想干了。为什么？老板是要我去打炒房，我也打了之后又要我去开后门，放打炒房一条生路。然后当初我在那边意气风发，我们要给投资客一个 lesson。妈的，现在外面把我写的怎样？我跪了我们战胜杨金龙什么什么没的，我们讲多没面子的事情。我堂央行总裁呢，这个是历史定位、历史留名的事情呢就安安稳稳退休，享这个一个很崇高的名声不就好了？结果现在变成这样，你看大家都说什么金融贵了，那么讲，我是杨金龙，我意见一定很大。人到这个年纪，到这个官位求的就是一世的清明嘛，就这个名声嘛。你说你杨金龙要不要贪污要干嘛？不会啊，那么老了要贪污要干嘛？硬不起来了。可是他就要留那个留下清明在人间嘛。那
现在你看杨金龙的社会的定位变成怎么样？就大家都说他怎样，你又要打又要开后门，呵呵，你还不是怕了？讲这些，我是杨金龙，我也觉得很堵然。然后信用管是打到第7波，确实不对。你今天要杀一条鱼，你要做菜，你要杀一条鱼，一刀就要让他去了，不然呢，你们他妈捅他7刀，他还活着，活跳跳的，然后他还没说，我要给你一个雷神，靠呗，这确实不对，一刀下去就要到位了，只能说政治哦。搞不定。好啦，最后高雄特别的店，我平常也会去吃喝啦，真的吃喝。然后我超喜欢干一件事情，是没去过的餐厅，我都可以去给他吃一下哦。贵就贵就没关系。为什么？因为我很怕这些餐厅有特色的餐厅怎样，它就倒了，你不觉得吗？那个餐饮业在倒起来速度真是有够快。那如果新开幕一间改天来吃然后过几个月如果怎么已经收了，我都没吃到就是这样。所以我看到有那个新开幕的店牌子我真的是很爱给他走进去吃吃看即使不是用餐时间，我也是给他走进去吃吃看，我就要看嘛东看西要看好玩的。然后今天跟你介绍这一家叫汤旺麻辣回转火锅，这不是业配因为我自己去吃的汤旺麻辣回转火锅。好，我附一张照片给你看，我知道回转寿司然后他妈回转火锅，对，就这样。那边转，你要什么你自己夹像我会夹很多蛤蜊嘛那来不及嘞，那一次夹嘛2-3颗，那个勺子夹子就这么大，我就这样从这边夹到那边去蛮出名的就这样，它就一直转。菜色它里面还有熟食也这样放着，当然卫不卫生是另一回事啊，就吃这个就是触逼嘛。还有熟食嘞，因为炸鸡块什么的都冷了那放着管你的就慢慢转然后你要吃什么的都有然后很多火锅料、丸子啊、蔬菜啊或什么，然后没有他们就补没有他们就补，就这样你也可以跟他说我还要吃这个，我没有然后他就会补，然后他补也不一定补在这上面他就直接推车推过来，就直接弄到了锅里就这样还不赖啦。这个我去不止一次我带我爸妈去就很秋嘛，对不对？而且它很平价，它真的很平价，一个人好像300多块而已就吃到饱随便你吃还有冰淇淋然后饮料就这样。我跟你说他在我把他的那个地址报一下，高雄市左营区明诚2路477号最热闹的地段。我跟你说这间店赔钱，你信不信？这间店要吃赶快去吃，这间店是真的是赔钱的。我在饭点时间长这样夸张很恐怖然后他又只收那个价格这个店再不去吃就没了。然后你看他桌上那个洞就是放个人锅的锅子的部分，然后旁边那个好像铁碗那个是让你放垃圾的，我还有什么厉害用途没有，就放垃圾然后我的放满了，然后我请他来收，他说不用，你先放隔壁没人做的那个铁碗里面去就这样。吃起来真的是蛮舒适的一个地方，因为基本上不会有人管你，也没有什么用餐的礼仪，大家喜欢就夹你要用他的夹子夹，你不能说用你的筷子直接给它夹下来，不行就这样，还不错。那肉种类是有点少，大概就2种，一个牛肉3种，鱼肉先不算鱼肉我都觉得是火锅料的一种，那煮一煮就不见了，那不是很喜欢。然后要鸡腿肉，然后猪肉片。那个肉片你不要幻想那个就是你去家乐福你去看就一包冷冻肉片的那种跟外面那火锅店摆的好好的用个肉的瀑布什么的差别很大，就那个火锅肉片，然后牛肉的就这样猪肉、牛肉、鸡肉就这样，所以这么多里头肉就那样，我要给剩省，这真的都在赔钱所以要吃赶快去吃，吃什么的？吃醋鼻的，你说那个味道如何？普通就是醋鼻嘛带长辈都没看过还有这种东西那带朋友然后就带他去吃，我个人感觉还不错。你看我都去不止一次了，然后这一定是赔钱中的生意赶快去吃，不然它又要消失了。它那个地段多好啊，多少一线的餐厅品牌，像王品集团把这间店盘下来，它可以做很多东西呢，对吧？可以实验很多新的牌，但附近就有王品的餐厅所以一定是王品狩猎的范围。然后你说这个装潢怎么样？也不赖嘛，对不对？我改天再去吃一个很脏的给你看，看这个已经很好了，又在明诚路上不好停车机车倒是可以，
没办法去吃吃看，口味什么就不要追求了哦，吃好玩的，真的是推荐大家去，因为根据我们这种会算价钱的哦，它都是赔钱的。饭点你这种表现，你们丢。明诚二路477号。好啦，这个闲聊啦哈，那个吃的我也讲了，那就今天的这个闲聊就到这里结束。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有钱。